词，然后后面就帮他词再完整，就是副歌的地方就我写的比较多这样。然后是有一部电影《甜蜜蜜》，他在讲这个电影其实不是很多人知道，虽然那时候水厂超红的，演犀利人妻。哎，你们有听过吗？有。我怕这边的年纪蛮年轻的各位。啊，那你们认识水塘哦？啊，我呢？然后，但因为跟我其实很少有跟别人合作的那个状态，其实那时候也只觉得水塘是一个明星。觉得他哇，那时候那么红，我怎么何德何能，我是谁这样的？然后，但他很亲切啊，就在那个状态，只是因为他每天要演戏很辛苦，他的化妆都要4个小时，中间要敷脸2个小时，敷脸。我觉得有都各式各样的道具，我觉得我想要他的化妆师要按摩他嘛，就是他的道具叫滚来滚去，然后帮他洗脸这样，难怪他那么漂亮，要付出代价很多时间这样，他就要演戏这样子，然后就在化妆的时候就跟他聊天这样子，还可以啦，他没有把化妆水吃进去啊，然后就吹着空拿他聊天，然后就写了这首歌这样，然后很喜欢，而且我才知道他是去。那是什么国家？那个在波兰，哎，谁？你怎么都知道？在波兰读书的，他的中文怎么那么好？厉害啊！第一句就是他写的、啊，喜欢星光灿烂，哇，触动到了耶啊！喜欢星光灿烂。在夜空画出你熟悉模样，喜欢念念不忘，舍不得你的怀抱和脸庞。如果情歌都一样，也稀少了你给的安全感，还是跟从前一样，寂寞继续徜徉，闭上眼假装不迷惘。怎么会跌跌撞撞，追逐着你的爱往前迷航？怎么会飘飘荡荡，回忆着你的谎，我却受伤。如果情歌都一样，我是不是也搁浅旧时光？像回到从前一样，以为这就要天长，留下的牵绊谁来唱？旧情歌怎么唱？唱不出爱情也惆怅。慢慢的回想，慢慢悲伤，慢慢只剩迷惘。旧时光晃呀晃，晃走了只能回头望。忘了跟你牵手，忘了跟你温柔，忘了相知相守。而你是否依然在夜空画出你快乐模样？而我还是这样，是望着你的怀抱和脸庞。如果情歌都一样，你是不是也搁浅旧时光？像回到从前一样，渺小无彩的模样。也不管情歌谁来唱。